在修仙世界进行剖腹产是种什么体验？这简直是比仙术还牛批的存在。话说李念凡道出陈夫人还没死后，管家大惊，李公子从何得知？然而李念凡却一把抱住大黑，说道：“我的狗告诉我的。”这管家瞬间不淡定了：“李公子，陈府与你无冤无仇，请不要在这种时候拿夫人的丧事开玩笑。”可一抬头就发现人不见了，只见李念凡早已来到棺材跟前，正仔细地检查着陈夫人的状况，竟发现陈夫人此时处于拟死现象。终于确定了陈夫人还没死，李念凡刚回头说道：“陈夫人我能救。”就看到下人们纷纷抄起家伙就要扁他，让他离陈夫人的遗体远一点。就这时陈员外制止了他们，期待地问道：“李公子玩笑不可乱开，我夫人当真有救？”“是的，请让我一试。”沉默片刻，陈老爷同意让李念凡一试，可周围的吃瓜群众却认为李公子这是鲁莽了。没一会儿，就看到李念凡拿出了手术刀，并且一应摆好，就连口罩和手套都给整上了。所有人都在疑惑这些东西是从哪儿变出来的。下一秒，在所有人的震惊中，竟看到李念凡从口袋里拿出了一个巨大的手术灯。李念凡暗道：“还好狗系统人跑了，把空间留给了我，也庆幸这5年里还教了我现代医学。”看到李念凡这波操作，陈员外和下人们感叹：“李先生真是神奇啊，我们要相信他。”可话音刚落，就看到李念凡用手术刀直接将陈夫人的肚子给剖开了。陈员外此时慌了，难道我做了什么无可挽回的决定吗？没一会儿，李念凡就喊着产婆去帮自己。就听李念凡对产婆说道：“我准备剖腹产，把孩子拿出来。”产婆呆住了。就在他发愣的时候，李念凡成功的将婴儿给取了出来，让产婆帮自己剪脐带。可产婆却被这场面给吓得浑身发抖，终于在李念凡的怂恿下，成功的剪断了脐带。看着这毫无动静的婴儿，产婆疑惑：这孩子当真还活着吗？紧接着李念凡让产婆把孩子给抱好，然后自己掏出一根银针，对着婴儿的天灵盖就是一针下去。下一秒，整个空气都弥漫着婴儿的哭泣声。陈员外大喜，我儿子活了，紧忙抱着自己的孩子，激动的连谢李念凡。众人感叹：李公子真的神了。就这时，李念凡发现下人们又在盖棺材板，你们趁我不注意在做什么？夫人牺牲自己诞下小少爷，我们实在不忍他的尸首如此暴露在外。李念凡大怒，他还没死，都开膛破肚了还没死。当李念凡将陈夫人的肚子缝合后，陈夫人竟奇迹般的痛呼出声来。下人们激动道：“夫人竟然真的活过来了呀！现在好了，快把你们夫人接回去好好休养吧。”真是的，差点就冤死在你们手里了。众人一下子就将李念凡给围住，就是一顿夸，这可把李念凡整得怪不好意思的。此时正在远处一个包房内，凌云仙阁圣女林青云看着这一幕，说道：“真有意思，刚开始掀人家棺材的时候，我还以为是个江湖骗子，没想到居然真把死了的人救活了，即便是有仙级的灵药也很难做到。真有意思，我知道了，这就是你们拒绝凌云仙阁帮助的理由。乾隆仙朝藏了个大宝贝啊！”对面坐着的洛公主一下子紧张道：“我并不认识他。”得了吧，公主殿下，别装了，你看他的眼神，情意绵绵，说明了一切。从实招来吧，那个男人到底是何方神圣？1个月前你们说丞相和国师威胁更甚，请求凌云仙阁帮助，我来了之后却发现，这哪是人家威胁你们，分明是你在玩弄人面国师和丞相的2个儿子。我大胆猜测，就是这位高人替你们解了围吧？公主紧张道：“不是。”话还没说完就被打断了。不是什么？别装了，我已经看出。公主一下子站了起来，打断了他的话。我才不是喜欢他呢！说罢就赶紧的溜了。这可把林青云给整得有点懵了。我们不是在说隐士高人的事？有意思，我定要知道这究竟是什么人物。他只是个普普通通的平凡人，因为害怕妖怪，所以才找了个隐蔽的山头独居起来。然而他却成了所有修仙者眼中的大佬，无论是掌管一国的帝皇，还是占据一方的宗门之主，纷纷前来膜拜他。就在李念凡拿着陈员外送的东西，美滋滋的准备回去的时候，突然被囡囡的奶奶张大娘给叫住了。只见张大娘扑通一下跪倒在李念凡的面前，求他就救囡囡。原来自上次从抱妖手里救回来之后，虽然人回来了，但是魂却没有回来。李念凡一番观察后，发现这是得了创伤后应激障碍。虽然知道了什么病症，但是李念凡却救不了他，因为他没有学临床心理学，只得告诉张大娘，自己如果想到了办法，会第一时间来给囡囡救治。这时的李念凡倍感失落，自己终究只是个没什么用的凡人。如果我也是白姑娘他们那样的修仙者就好了。之后有机会问问白姑娘他们是否有办法吧，他们是修仙者，一定比我有办法。此时李念凡却没发现，身后有个黑影一直在跟踪着自己。当李念凡回到家后，身后那个黑影也露出真面目，正是凌云仙阁圣女林青云。就在他准备要试探李念凡到底是什么了不得的人物时，白掌门一家3口突然出现，这可把林青云给吓得一激灵。一番招呼之后，林青云正在疑惑，一个元婴期老怪为何突然到这深山，而且我师父说万剑仙宗被剑魔挑战，绝对完蛋了，为什么他们还好好的？这时白宗主得意道：“小青云啊，我们上次见面你还是个孩子呢，过了这么久，你师父那个云老怪可还健康啊？”林青云一惊，以前他都叫我师父前辈，为何突然就改口云老怪了？明显看出林青云的诧异，白宗主不禁又得意几分。哼哼哼哼，白某得高人相助，突破到出窍了，高人还助我们从剑魔手下存活。林青云这时突然意识到，难道献祭乾隆仙朝助其脱困，救万剑仙宗于水火，帮助白无陈老头突破出窍，救陈夫人起死回生，都是这一人所为？究竟是什么人？世界上真有可能存在这样的人吗？林青云立马强迫自己冷静下来，有如此神仙人物，乾隆仙朝与万剑仙宗都已结交，我凌云仙阁怎可落于他们之后？看着林青云突然疯癫起来，白宗主说道：“别管他了，和他师父一样神经兮兮，我们先去拜访高人，可不能误了吉时。”这时白姑娘敲开了李念凡的门，看到李念凡开门，赶忙向他介绍起自己爹娘。就这时林青云一下子冲了过来，大叫道：“还有我！”李念凡问道：“姑娘你是？”“我叫林青云，是洛
霜的好朋友。白宗主一家大惊，这货怎么也跟过来了？当林青云来到屋内，下气灵，下灵水，什么妖怪抓我屁股？李念凡看到林青云这副模样，尴尬笑道：“林姑娘真是活泼幽默呀。”这时李念凡说道：“对了，我正好熬了粥，可香了，我拿点给你们尝尝。”林青云这时还在感叹啊。才发现空气中都是灵气。白姑娘这时一把抓住了林青云，先是笑嘻嘻的说道：“林师姐，在高人这里看到什么都不稀奇。”紧接着立马换了副脸孔：“高人游历凡间，不要提关于修仙的事情，扰了他的兴致。”林青云见状立马答应下来。这时李念凡端来了粥，来尝尝这粥吧。哪知白宗主和林青云都不好意思，说道就不喝了。这时白落霜端着一碗粥说道：“你确定不喝吗，爹？”结果看了一眼粥就不淡定了，这竟是蕴含着大道的粥，失算了。立马说道：“李公子，这粥我还是想尝。”话还没说完，就看到粥已经被大黑给吃完了，当场石化。白落霜这时开心的将粥给喝了下去，刚喝下去，身体突然就飘了起来，且浑身散发出金色的光芒。等落地后，只见他满脸的兴奋，激动说道：“爹娘，我筑基中期了！”这可把一旁的林青云再次震惊的无比附加，就喝了一口粥，这就突破了。还好我今日发现了，不然以这突破速度，万剑仙宗极有可能会威胁到我凌云仙阁的地位。我必须将这高人抢过来，不能让万剑仙宗占了优势。